飞龙腾传佳音，虎虎生威迎新年，由美国英龙传媒、美国梅拉洛文化演艺共同主办的2022年第五届英飞龙腾新年新春音乐会，于1月8日晚间在洛杉矶圣迪马斯艺术剧院隆重登场。主办方美国英龙传媒董事长苏彦涛、美国梅拉诺文化演艺执行总裁乌素斐、洛杉矶中领馆总领事张平分别致辞。华裔的民选官员包括蒙氏市议员饶颖凡、圣盖博市长廖清和、副市长丁衍瑜、多拉提市市长康家琛、西科文纳市市长吴通怀也致辞祝贺，并为所有观众送上新年的祝福。南加寿堂的侨领也表达了对新年新春音乐会的支持和祝贺。新年新春音乐会在美国中华国乐团的民乐演奏欢乐主题曲《五个乐章》拉开帷幕，接着中华国乐团又演奏了《卢才花与蝴蝶》，女高音歌唱家盛英丽演唱歌曲《关爱彼此就会赢》，乌素斐、王亚梅、周琴演唱粤剧《碧玉簪》送凤冠选段，青年学子杜浩表演了钢琴独奏，中华国乐团的陈兴章二胡演奏《梁祝》，阳光教育学院的 Tina 胡表演了现代舞《神的飞波逐流》，阳光教育学院的 Mandy 王表演了古典舞《万江》。粤剧名家与名段环节，陈奕凯演唱了粤剧《何文秀杀元反妻》，周琴演唱粤剧《是我错》，说什么高攀我玉贞杰斯罗，乌素斐演唱粤剧《蝴蝶梦》，评剧评散已看透，王亚梅演唱粤剧《金玉良缘》，马梅耶、陈浩伟琵琶古筝二重奏《春江花月夜》，女高音歌唱家杨子平演唱歌曲《我爱你塞北的雪》，青年歌手尹浩天演唱歌曲《一起向未来》，梁云和的二胡演奏《我和你》，马明耶、耿爽、谭博乐演奏《北京欢迎你》，刘子豪、尹子慧演唱歌曲《Follow Me Offer Help》，中美华人戏剧联盟的曲美玲、崔楠、杨洋、曹轩、蓝维斌、何金明演唱《冰雪之约》。新年新春音乐会上，华裔的艺术家用音乐来表达对新年的美好祝福，同时也衷心地祝愿北京冬奥圆满成功。美洲电视记者洛杉矶采访报道。